对于许多球迷而言，梅西无疑是他们心中的偶像。但我们不禁好奇，梅西的偶像又是谁呢？他是一位能在诺坎普球场掀起风浪的人，一个让对手球迷在看台上默然无声的人物，甚至连伟大的克鲁伊夫都对他推崇至极。他不是马拉多纳，不是肯佩斯，也不是巴蒂斯图塔，他是名副其实的潘帕斯天才小丑艾马尔。尽管被昵称为小丑。 艾马尔却拥有着令人惊叹的技术和俊朗的外貌，他的足球才华从小就显露无疑。十一岁之前的艾马尔主要在街头踢球，即使后来加盟了阿根廷豪门河床队，他的天赋依然不容忽视。在与博卡青年的德比大战中，艾马尔以一传一射的表现彻底征服了现场观众，令整个球场陷入一片寂静。年轻的艾马尔在加盟西甲的巴伦西亚后。 在诺坎普球场上戏耍巴塞罗那的后卫，那场比赛的场景至今仍历历在目。他的足球前途无人能够质疑。艾马尔以他的非凡才华在绿茵场上绽放光芒。作为足球技术流的杰出代表，艾马尔以他的细腻脚法而闻名。无论是组织进攻、突破得分、边路传中，还是长途奔袭，他的能力均在足坛名列前茅。 他的盘带进攻和传球技术达到了顶级水平，球风热情奔放且充满灵性，使他成为了当年足坛著名的中场大师。然而，不幸的运气和屡次的伤病却让他多次与冠军荣耀失之交臂。这些挫折阻碍了艾马尔职业生涯的进步。作为马拉多纳视为自己接班人的阿根廷十号球员，艾马尔最终渐渐淡出了公众视野，他那灵动飘逸的球风也随之不在。但是， 艾玛尔的风格和影响力远远超越了他的职业生涯，他成功地影响了足坛的另一位巨星梅西。一些球迷甚至认为，梅西在球场上的动作和风格都带有艾玛尔的影子。艾玛尔的足球生涯就像一颗流星般划过天际，虽然短暂，却在那一刻照亮了整个足球世界。